过敏性咳嗽，中医能不能治呢？答案是肯定的。有一位患者在8年前因为吸二手烟的刺激出现了咳嗽，后来每遇到这种油烟异味、冷空气的刺激，都会发生咳嗽，并且伴有鼻塞流涕。3个月前咳嗽再次加重，在当地诊疗控制不佳，所以来到了我的门诊。就诊的时候，咳嗽起来痰非常的多，咽部异物感明显，咽干痒郁咳，尤其是在油烟、冷空气刺激下就会加重。夜咳呢，已经影响到了他的睡眠。夜尿频频速，脾气比较急躁，并且既往还做过肺腺癌切除术。我呢给他辩证为是肝气瘀滞、痰湿互阻、虚风内浮、肺肾阴虚。在治疗方面呢，给他以疏肝理气、健脾化湿、祛风止咳、益肾润肺来达到标本兼顾的目的。1周后，在我的线上复诊，表示呢夜咳还有这个痰量已经明显的缓解了，咽部异物感消失，并且多年的失眠还有夜尿频、口干的症状明显的改善。